小西，小西，王三哥哥，这些字啊，可都是我从你书上学写的。王三哥哥，这些字我也有份写的。谢谢你们。你不用谢我们，还是先谢谢小谢姐姐吧。你累了吧？心情有一点。鞋子没有了。哎呀，你们别说了，我们呢为陶大哥准备了好多东西庆祝呢。旺三很开心，你们为我做了好多事。不过，我现在没有心情跟你们庆祝，对不起。是不是因为江家的事？太多了，实在付出的太多了。现在我能站在这里，是用另外一条命来交换。到头来，始终是有人牺牲了。旺三哥哥，你不要不开心了，这都是江家造的孽。嗯，都是老天爷在惩罚他们。也许吧。不过为了一件往事，芊芊无辜的死了，江侍郎上吊自尽，整个江家都散了，值得吗？这些不过只是我的感受，你们不要不开心啊。嗯，小白，你们开心点吧。秋荣呢？怎么没见他？秋荣姐姐，她一直在房里面，好像在想很多事。陶公子，你的侄得到赵雪终于能够见了。想不到名声这样东西竟让江家变成这样。想当年江有心受尽家里面的压力，全是因为一个名字，结果也许这就是天理循环吧。能够再进来感觉如何？毕竟我在这里快乐过，也在这里悲伤过，就连最后死也是在这里。可是现在进来真是让我百感交集呀。长年以来的冤屈终于得到平息了，怎么样，有没有觉得舒服一点？也许你说的对，这怨气是来自于内心。现在江家因为我的事情披露而破灭，真是大快人心。可是你知道吗？我心里面的怨气
并没有因为这件事的消失而消散，反而越积越深。我现在真想忘记他，可是越想忘记越是做不到。历历在目，我真没想到你对江家的怨恨这么深。如果这样继续的话，忘也忘不掉了，忘不掉的结果就是放不开。我不想你跟江家走同一条路，你既然能够离开别院，不如我们出去走走看一看，看看夜空和星星，心胸开阔了，没有什么事情放不开的，何必让自己困在这里呢？谢谢陶公子的好意，如果让我选择的话，我还是想留在这个别院，就算多给我一点时间去面对往昔的自己吧。况且小白他们现在都还小，需要我来照顾，我真的希望能够赶快找到他们的尸骨，能够让他们早日投胎。我乃一代天师，法力无边，妖魔鬼怪统统都离开。什么鬼怪？我不怕。什么人那么大胆，连本道你都敢抓啊？给我滚开！小白，是不是你啊？怎么倒来倒去一点创意都没有啊？看我明天怎么收拾你！不要闹了，我要睡觉。带道士的名义问你，你到底是谁？竟敢对我黑判无礼！你就是黑判！哼，这只是对你扰乱阴阳秩序的一个小惩戒。春花借尸还魂的事情，地府现在知道了。再没有选择了，我要用你的血肉之躯将那些孤魂野鬼抓回地府，将功补过。不可以！现在还没到你说不可以。他们都是好鬼啊，你为什么非抓他们不可呢？鬼就是鬼，鬼就是不能在人的地方生活。有那么多坏鬼你不去抓，你为什么要抓那些无依无靠的好鬼啊？好与坏，那是由阎王来判决。我的责任就是把他们抓回去。我不会让你伤我的身的。你，
喂，来找我干嘛？你今天怎么怪怪的呢？喂，哇，好冰啊！哎，你是谁啊？你就是那个与鬼相恋的凡人吗？丽美没事吧？没有。我先拿这几只小鬼交差，我一定会再回来的。哎呀，好痛啊！哎，怎么样？还好没事儿，不过我只是觉得。给黑盘上了身以后特别累啊。为什么会这样啊？为什么黑盘会来啊？哎呀，还不是咱们用了借尸还魂大法，扰乱了阴阳间的秩序，惊动了黑盘。那他为什么突然离去了？离去了？我也不知道啊，好像就是你打中人中之后他自己就出来了。哎，趁他走了我们快逃吧。哎，没用的，那个黑盘就像猎犬一样，只要他盯住的事儿，他一定会追上来的。啊，那么小白他们怎么办？他们倒没什么，他们不过是给抓到地府去罢了。小谢，没关系的，我想他们生前都没有做过什么坏事，阎王大人肯定不会为难他们的。只是
我们以后……哎，黑判有个弱点，他自己呀、啊、不能随意的在人间行走，他一定要借助人身才能来去自由。就刚才你误打误撞，发现只要按住人中，就能防止他上身啊。不过，我想他今天晚上一定还会再来的。小姐，你放心，我们先回道观看看有什么办法。走了，走了。初荣姐姐，你说他们能成功吗？小谢，我们只能听天由命了。找到了没有啊？啊，有没有啊？哎呀，找到了没有啊？陶兄，你听我说，你不要再执迷不悟了，从一开始你就错了。你没听说人鬼殊途吗？我以为你会明白我的。我明白你什么呀？明白我和小谢是真心相爱啊。明白了又怎么样？爱情应该是美满幸福的，可你们的爱情是什么？你是没什么，可小谢很可怜，你这样会妨碍他转世投胎重新做人的。陶兄，人有人路，鬼有鬼道，你这样只能是害人害己。陶兄，如果我没有小谢的话，我会活不下去的。如果你不帮我，我会一死了之。刚刚可以踏入这间房的时候，还以为我将会一直在这里怀缅怀缅，无了期地想下去。原来一切都会有尽头。秋荣姐姐，小谢，能够认识你，听你叫我一声姐姐，我心里感到很安慰。姐姐啊，如果我们可以早点相遇，生于同一个时代，那多好啊！我们可以结成好姐妹，常在一起了。到时候你又该嫌姐姐闷了。我们虽然不能生在同一个年代，但是我们做鬼魂能够遇到，已经是莫大的缘分了。还记得我刚到这里来的时候，我做什么事，你都管束着我。所以呢，我常常的顶撞你。这些都是以前的事情了，却又好像就在昨日。我还记得有一次你还打我，那一次啊，真的很痛的。你这个鬼精灵太记仇了。我记得第一个来到咱们别院的是小荒，后来就是小谭。在你之前的是杏儿，然后就是你，最后一个是小白。一下子都过了好几十年了。秋荣姐姐，我们要谢谢你，如果没有你，我们不知道还在哪里呀、啊。小谢，要是没有你们，我一个待在别院里还不知道有多孤单呢。也许是上天派我们来
做令秋容姐姐你高兴的使者。真希望小白他们在地府一切都好，也许我们很快就要和他们见面了。不会的，秋容姐姐，或许陶大哥会找到办法的，会有的。小溪，人和鬼只要有爱情都会很幸福的。秋容姐姐你也可以的，只要你不 我一切都来不及了。不会的，只要过了今晚一切都有机会改变的。秋容姐姐，你记不记得每次你发生不开心的时候我都有个绝技的。喂，你到底行不行啊？写了半天都没有写好啊。哎呀，这是我第二次做符嘛，第一次做符的时候神灵保佑我成功了，这次怎么样我也不知道啊，拼呗。今天是初七，正是良辰，是百年一遇的大好时机啊。书上说今天画符有特别的功效，就算是功力差的人也能显奇功的。哎呀，你不要说了，继续画吧，我这不是跟你解释吗？这回差不多。嗯，黑曼，这是月光缠身，快走！你们不要再白费功夫了，你们是成功不了的。你才白费功夫的！我告诉你，我不会让你伤害小谢和秋容的。耶，你已经犯下大错，若再不悔改，那就会万劫不复。把符给我。不。你不累吗？一点也不累。只剩两个时辰了，天亮之前不把灵符交到他们手里，灵符会失效的。这样，你拿灵符先回别院，我偷他一阵子。好，分开走，别院见。我看你还想跑吗？阻碍阴差办公，你知道该当何罪呀？哼！为朋友两肋插刀，我在所不辞。哼！作为道士，你不但不把除魔灭妖作为己任，还把鬼魂当成朋友，哼！简直是有违常理。你要带他们回阴间，不过是要给他们安分的等待一个转世的机会，为什么不试试我的方法呢？以符咒为他们转世，也免得你黑判大人很多繁琐的工作。怎么，你想说服我？鬼魂也是有感情的，鬼魂也是有感受的，为什么要让他们无休止的等待，等待好心人把他们的骸骨带回家？这样的机会实在是太渺茫了，为什么好的鬼也要受这种折磨呢？哼，这是千百年的规定，而且他们的所为已经令阳间秩序大乱，非收服不可。哼，所谓阴阳秩序大乱，不过是两个孤魂野鬼留在人间罢了。只要他们离开阳间，他们或者是回阴间，或者是转世为人，其结果都是一样。黑盘大人，你我都是同道，又何必斤斤计较中间的过程？只要你给我一个晚上，天亮之前，如果两个孤魂野鬼还留在阳间，我田道士的肉身就随便你黑盘大人了。黑盘大人，你又何必执着呢？回头是岸呢？
站住！严道士，嘿嘿，我们能做朋友吗？对不起，我还有事。挺牛的你，有救了，有救了！小心，秋柔，你们快点出来啊！高大哥，我们可以避开黑判了。田道士写了两张符咒，只要你们把他服下，找到死不足七天的尸体，就可以投胎做人了。投胎做人，那就是要忘记一切，要忘记一切。这总比给黑判带回阴间好啊，这是唯一的方法。被我弄坏了，那么只剩下一张符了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上帝一直在玩我？为什么？为什么不给他们一次机会啊？拿去吧，小心！小心！你比我更需要这张符啊！不可以，你拿好，这是你能够解脱的最好的机会啊！我怎么能眼睁睁的看着黑判把你带走？你已经保护我很多年了，姐姐，你让我保护你一次吧！怎么可以？姐姐，一直以来，你就是在怨念里面受尽折磨。你表面上看上去和我们一样开心，可我们却没有人能够帮到你。够了，我不能再让你受尽折磨下去了。我是活在自己的痛苦里很久很久了，但是我怎么可以剥夺你的权利？我这样太自私了。姐姐啊，这不是自私啊，还有谁更加需要他呢？我知道你一直都很想忘记，很想忘记以前所有的怨气。如果你能投胎，那么就真正真正的忘记了。你只有这样才可以重生，做一个新的你啊。不用担心了，田老师，田老师已经说服了陆判，今天晚上不会来了，你们怎么样啊？只剩下一道符咒了。什么？你田道长，我求求你，可不可以帮我们再画一道？时辰已过，现在画是没有用的。为什么天意要如此？秋蓉姐姐，你不要难过，如果是天意的话，这天意是属于秋蓉姐姐的。小仙能够做鬼做得开开心心的直到今天，都是秋蓉姐姐你给我的。每一刻都是赚回来的。秋蓉姐姐，就让小心为你这一次啊。小心，哎，你们不要再争了，现在符只有一道，你们俩不管谁用了，对方都会觉得很安慰的。这时候不早了，你们就不要再磨蹭了。秋蓉姐姐，保重啊！陶大哥，我是不是太任性了？没有理会你的感受，就将符咒给了秋蓉姐姐。如果换作是我，我也会这样做。你做的没错。到了阴间之后呢，我可以见到小白，
小谭、小荒、小胖，到时候又可以唱歌跳舞了。涛大哥，其实你不用怕，因为说不定时间长一点，你就会认识一个很漂亮、很可爱的女孩子。不过你不可以那么快变心啊！如果是这样，我一定不会放过你。我真傻，为什么在这个时候说这些无聊的话？其实我有很多很多话，好多好多心事想跟你说，还没说。原谅我，我在这段时间没有好好的珍惜你。现在觉得时间太短了，我好后悔，我好后悔。我真的舍不得你啊。我不会忘记你，永远不会忘记你。身边，你也要好好照顾自己。不要这样，这些日子已经很苦了，要过得快乐一点。陶大哥，还记不记得第一次你带我出去玩？其实当时我就喜欢你了，你可不可以再带我出去玩一次？小姐分手的话，什么事情都没有了。陶大哥，你有没有后悔啊？我怎么会后悔？我很开心，很开心。秦千寒的江氏老二，一切都有安排啊。小谢，秋荣姐姐，秋荣姐姐啊，你怎么还不走啊？快点用那道符啊，天亮之后就会失效的。来，小谢，拿好它。这个对我来说已经不重要了。其实从我拿到它之后，一直都没有离开过江家别院，直到我把一切都想通了，我明白了什么才叫做真正的放开。其实要想懂得放开，就是知道什么叫成全。一直以来我只顾着自己，只想着自己以前那些不开心的往事，把他们一直都积攒起来，从来都没有让他们消散过。小谢，是你让我懂得了真正的放开。是我？
小溪，你把这道符交给我，从来都是想着我对你的好，却没有想过你自己。你宁愿牺牲自己，让我去转世投胎，全是因为你能放开这里的一切，甚至你连你自己都放开了。能够放开自己的所有去成全别人，才是真正的放开。但秋蓉姐姐，你，我的好妹妹，你好好的运用这道符，你们会很幸福的。我心里面的怨气其实完全都消散了，对我来说转不转世投胎已经不重要了。那你有什么安排？我已经在人间做了好几十年的鬼了，我也不想在阴间继续等下去，我也要有我自己的选择。好的做人，秋蓉。从今以后，你们都要好好的照顾自己了。秋蓉，秋蓉姐姐。不过我相信他无论到哪里一定会过得很开心。我是不是又跟你说再见了？陶大哥，我不想投胎啊，我要跟你在一起，我不想离开你。现在不要说这些了，黑盼随时会出现，到时候他会把你抓走，你不要辜负了秋蓉。但我真的不想投胎，投了胎之后我就不知道以前的事，我不想忘记你啊。你放心，就算你忘了我，但是我相信我对你的那份爱永远不会消失的，我一定会让它实现。我永远都不会忘记你的爱，永远都不会。时间不早了，快点走吧。陶大哥，
小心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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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心，太上老君，诸位天神全部听命，天一神教独尊。哎，哇，哎，刚才我没看清楚，再来一次。我哇，赚的不少啊。哎呀，还不多亏你帮忙啊。今天晚上喝酒去，花明楼来了几个新的姑娘，那是歌艺非凡呐。不行啊，家里有事。不会吧，陶大嫂小谢她向来是温柔贤淑啊，现在怎么变成母老虎了啊？谁在教坏我相公啊？小心，你这个相公啊，不教坏别人就是好事了，谁教坏他呀？真的吗？那是一时玩笑，我是一个好丈夫，对不对？嗯，好丈夫。我也这么觉得。你跟田道士先聊，我去烧香。好。嗯。喂，我明白一个道理，不管女人结婚前有多好，结婚后啊，都变成母老虎。对呀，而且这一个不咆哮的，比那个咆哮的更可怕。嗯。